今天要介绍的这位，年纪轻轻就取得了医学、哲学、自然神学、数学、物理学、计算机学、工程学、生物学足8个学科的学位证书。更令人惊讶的是，他对每个领域并非浅尝辄止，而是做出了惠及整个宇宙的重大贡献。在工程学领域，他主导的课题化解了困扰星球数个琥珀纪的能源危机；在医学领域，他研制的血清让世人彻底摆脱重病之王石文正的折磨。诸如此类不胜枚举，真可谓是整个宇宙中罕见的跨领域多奇全才——真理医生。为何他被称为医生，而不是数学家、物理学家之类的呢？关于这个问题，或许我能帮助解答。我曾有幸与拉蒂奥先生交谈过，在他眼中，愚钝是世间最大的顽疾。他致力于向全宇宙传播知识，医治名为愚钝的顽疾。哦，原来如此，愚钝是病，得治。倒不必如此苛责，世人或多或少都有愚钝之处。补充，包括我在内。您太谦虚了，难得能请来您这样温柔的绅士做节目，看来今天能度过平安的一天了。好，一起来了解一下真理医生。他是寻猎命途的虚数属性角色，他不仅天赋超群，更异常勤奋，时常陷入旁若无人的思考。拉蒂奥先生信奉知识就是力量。原来是这么个知识就是力量啊！真理医生的普攻将对敌人造成基于自身攻击力的虚数属性伤害。释放战技，真理医生将对指定敌方单体造成基于自身攻击力的虚数属性伤害。知识的学习并非一蹴而就，拉蒂奥先生也为大家做好了复习准备。没错，释放战技时，真理医生有一定概率触发天赋，目标所拥有的负面效果个数越多，触发的概率越高。一旦天赋被触发，真理医生将立即对该目标展开一次追加攻击。当目标的负面效果达到3个级以上时，则100%触发天赋哦。也就是说，假定真理医生的天赋触发概率为 y， 指定敌方单体存在的负面效果数量为 x， 天赋触发的基础概率为 n1， 指定敌方单体的每个负面效果带来的概率提升为 n2， 那么天赋触发的概率 y 就等于 n1 加 n2 乘以 x。吉米先生学习得很快，不敢当，不敢当。看来拉蒂奥先生对知识的热情也感染了你。哎呦，与智者同行嘛。要成为同时拥有8个博士学位的顶尖人才，必须要在提高效率上下功夫。真理医生就为大家树立了一心多用、高效行事的好榜样。释放战技时，真理医生将根据指定敌方单体所拥有的负面效果个数，提升自身一定比例的暴击率和暴击伤害。敌方目标持有的负面效果越多，提升越大，该效果的层数存在上限。释放终结技，真理医生在对指定敌方单体造成基于自身攻击力的虚数属性伤害时，也为其附上智者的短剑。当队友攻击持有智者的短剑的敌人时，真理医生便会对同一目标发动一次天赋的追加攻击，该效果的触发次数存在上限。真理医生释放终结技将重置触发次数。学无止境。是啊，真理医生思考的时候最不喜欢旁人打扰了。释放秘技，它将制造特殊领域，使领域内的敌人受到嘲讽，持续一定时间，并有一定概率使被嘲讽的敌人在进入战斗后速度降低。受到嘲讽的敌人仿佛是把雕像认作真理医生，却对他的真身毫无知觉。好喽，上课时间到，看看今天最好学的是哪位朋友啊？哦，是兴风者同学。真理医生释放秘技，开课。拉蒂奥先生信奉有教无类，补充，即使对敌人。刚上课就带了个低 buff， 求知若渴呀！真理医生释放战技，为兴风者同学打开知识的大门。助教队友们真是好帮手。只见艾斯达攻击兴风者，并为其附上灼烧，单横释放战技，为其附上减速。好，齐活！兴风者目前已经有3个负面效果了。真理医生掐指一算，再次释放战技。由于此时必定触发天赋，他得以立即对目标进行追加攻击。凭借有机生物的智慧，能否从不确定的命题中导出必然的结论？理论上可以。真理医生平生最不喜浪费时间，他二话不说释放终结技，并为兴风者附上智者的短剑。
见兴风者持有了智者的短剑，接下来每次受到助教队友们的教育，都会触发真理医生的追加攻击。真理医生和助教队友们齐心协力，今天的知识传播圆满结束。兴风者同学今天的学习可真是收获满满呀！下班收工。有机生物传承知识与智慧的特殊方式，总能令我受益匪浅。罗斯古姆先生，能不能也治治我，让我变得更聪明一些？这个我倒是有办法哦，但推测你不会喜欢我的办法。您快说说。方法一，外科手术啊，就没有微创一些的方法吗？方法二，用功读书。手术在哪儿预约？